我觉得陈吉仲已经是完全失格了，他把自己当作美国来猪的肉品推销员代言人、哦、甚至还指猪为牛、哦、去牵扯到台北市的这些牛排馆跟牛肉面、哦、这个是在什么打击我们台北市餐饮业的生意吗？还是说要把全部都拖下水他才甘愿呢？拜托你去看清楚我们的自治条例，我们的自治条例就是针对猪肉，就是针对含莱克多巴胺的猪肉。那这条自治条例已经存在3年多了，而且是经过卫福部备查以后发布的。你是瞎了还是看不懂文字？你要不要重新把文字拿来看一遍啊？不要这样欺负台北市的餐饮业者。陈其仲跟陈时中，你们都是台湾的高级官员哦，不要把自己自甘堕落哦，变成说是肉品推销员，太难看，太不堪了。我是奉劝中央不要为了莱猪全面的疯狂。地方跟中央原本在很多事情的管理度上面就不一样，本来地方就有这样的权限，不管是说土地使用计划或者是说食品卫生管理，地方更严这件事过去都是中央乐观其成，中央当然要乐于看地方政府为自己的市民把关啊，而且各县市的这种态度其实也是在弥补中央的开放嘛。好，你开放，那我有第二道防线当你的这个后备嘛，让民众的权益可以得到一个安心的保障，所以中央应该乐观其成才对啊，不要过敏过于反这个反应过度哦，让民众觉得说你到底要逼台湾人要把台湾人的嘴巴张开硬塞进去莱猪你才罢休吗？当然地方自治条例抵触中央法规是失效，但现在中央没有法规啊，因为莱克多巴胺这件事情中央并没有修改食品卫生管理法，它只是制定了一个标准哦，那这是一个行政管理的行政命令而已，自治条例的位阶是等同三读通过的法令，它的位阶没有比行政命令低哦，这在很多大法官释宪文里面都已经提出了，请尊重地方哦。那今天陈时中已经讲了嘛，未来全世界的莱猪其实按照规定都可以进来台湾，美国之后第二个来申请的说不定就是加拿大，因为加拿大也是可以用莱克多巴胺的国家，而且加拿大现在进口的猪肉是我们进口猪肉的第一名，所以未来如果加拿大也要把他们的莱猪倾销到台湾以后，我们的卫福部不能拒绝耶，台湾就变成全世界莱猪的厨余桶了。那为什么台湾人的命就比较不值钱呢？还是说我们的身体特棒，我们的肾特棒的，我们就可以多去吃这些有问题的东西？觉得很好笑哈。陈时中说他三高所以不吃，体育署说运动员不能吃，因为那是禁药，国防部说国军不给他吃，冯世宽说自己也不吃，教育部说不会给学生吃。请问一下，那谁可以吃？吃的人是猪吗？那为什么我们健康的人要吃呢？把自己吃成不健康，这样子的逻辑是对吗？三高的人不要吃，年纪大的人不要吃，婴幼儿不要吃，那吃的人是猪吗？所以我觉得这个没有办法去说服民众嘛，你到底为什么要开放？那谁可以吃呢？这么多人不可以吃，那谁可以吃呢？谁是潘娜，谁是凯子，谁是傻子要去吃呢？所以我真的完全不能理解现在执政党你要拍美国马屁或捧美国没关系，我们多买一点武器可以吧，我们多买一点其他美国的产品，但是我们可以不要莱猪吗？这是很卑微的请求。